时髦又优雅又干练的一双跟鞋，而且光分的酒杯跟它的腰身超级美耶，非常好看，就是看起来很高级。练烤漆，对，鞋跟跟前面的翻扣两个前后呼应，都是做同色系的烤漆，所以它看起来算简单，但是它非常的有质感。保养皮，它全真皮，是我们大家通常后跟最容易磨的地方，其实就是那个收结处。嗯，找到真凶了，对，就是那个结，对，那个就是最尾端的收结处的时候，它转弯，然后把这个收结处放在侧边，它就比较不会那么容易磨。因为我们沙发后跟小沙发后跟，我们也是有足弓的垫脚，内里啊也是做不破内里，绒布有点像是绒布型，我不知道，它从楦型侧面的鞋跟一直到正面，它的曲线非常漂亮。对，它整双鞋就是一直散发出那种又优雅又干练，然后又很利落的那种气息，完美的上班跟鞋，拜托你这双一定要买，我是先老的啊，这一双你们完全不用担心，放心买就对了，因为这一款完全没有老的感觉，它就是超级爆时髦那种高级的高级版的鞋底，好漂亮哦，它整双就是精品工艺，真皮的啊，所以你好好保养，它其实可以穿很多。